视野，分辨真假，欢迎收看《危机放大镜》，我是江玉凤。在90年代，有邓丽君的歌声，有风吹过的地方，就有张学友的歌声回荡。邓丽君已经成了追忆，而今天我们要聊的就是张学友。张学友最近呢，正在全世界展开他的世界巡回演唱会。这场演唱会叫做《1/2世纪》，原因是张学友今年50岁了。50岁的张学友是如何从一个小职员变成了一代歌王？他人生当中也经过低潮，他是如何奋勇向前呢？今天我们都要放大检验。我们先来看看他的巡回演唱会在台北的演出。今年这场演唱会风光落幕，张学友开心庆功，暌违3年再开唱，只有对台湾观众特别有感觉。我从前也没有感觉到，可是这次我觉得，台湾的歌迷他们非常的有，就是看演唱会的水准很高，我记得。歌迷热情点滴在心头。50岁的学友又唱又跳，连唱34首歌，还打破连开4场的小巨蛋纪录。不过演出过程声音一度沙哑，又自爆降 key， 难道体力不适？有点失控，其实因为自己情绪失控，然后你唱歌的时候，就是你失控的时候很容易就会过，一过了，然后你就很难收回来。过的时候就是比较容易伤到喉咙跟体力。体力 OK， 只是情绪太激动。结束完台北场，接着在新加坡又有5场。不过张学友预告，巡回结束后将会专心主专辑《歌神的好声音》，不去演唱会也能听到了。我们刚刚听到，虽然张学友说呢，这个乐队的 key 稍微低了一些，但是他还是现场用他的唱功掩盖过去了。事实上，在台北这4场演唱会呢，他给自己打分数，他说前2场大概可以达到90分，有在水准以上，但是后2场呢，因为体力比较差一点，大概只有75分。我们可见歌神对自己是非常要求完美的。其实唱到现在呢，张学友的确体力真的负荷很大，因为这场1/2世纪的巡回演唱会呢，他从去年的12月底一路唱到台北呢，已经是第69场了。但是接下来还有40场在等着他。但不管如何，尽管说他最近没有出专辑，但是歌神在世界巡回演唱会可以说是场场爆满。像之前在上海站呢，这个黑市的票价据说一张还炒到了4000块钱人民币，可见张学友是非常受欢迎的。但是回到20几年前啊，他大概没有想到说自己竟然会这么红。继续，我们带您看一个历史画面。这是在1984年，也就是张学友23岁的时候，当时他是参加了香港一个18区的这个歌唱比赛，就从20000多人当中他脱颖而这个歌唱大赛的冠军，也因此签约给宝丽金，开始展开了他的歌唱生涯。说起来呢，在很多有明星梦、有歌星梦的人当中，张学友算是非常顺利的。23岁，从一个小职员，他觉得生活无望，参加了歌唱比赛，没想到拿到了冠军，就此一炮而红。我们来看看他过去20几年的演艺事业。23岁的张学友在香港参加歌唱比赛，拿下冠军出道。1985年发行他的首张专辑《Smile》，这一唱到现在，张学友已经唱了27年。凭着实力派嗓音，张学友的第一张专辑在香港热卖20万张，也让他一炮而红。其中这首《情已逝》更让张学友一出道就拿下香港劲歌金曲奖。不过说到80年代中期到后期的香港歌坛，是谭咏麟和张国荣两颗巨星竞争最激烈的一段时间，他们的歌曲几乎盘踞了每个排行榜。这段时期也可以说是张学友的低潮期，一直到1991年才终于确立了他的歌坛天王地位。就在香港男歌手一片真空之下，张学友火速补位，推出《情不尽》这张专辑，当中翻
翻唱桑田佳佑歌曲的《每天爱你多一些》，成为了当时男生向女生以歌示爱的必然选择。然后一生情中苦候，忘记你，那已经很后果。每天爱你多一些横扫各大排行榜，揭开了四大天王雄霸香港乐坛的序幕，也成为张学友歌唱生涯当中他认为最重要的一首粤语歌曲。2002年，这首《分手总要在雨天》勇夺香港十大劲歌金曲的金奖。在颁奖典礼上，香港广播界大姐大倪铮为张学友颁奖时，给了他“歌神接班人”的封号。自此，张学友等于歌神。为90年代歌神的接班人张学友。算起来，张学友是很顺利的，从1984年出道到1992年就被封为歌神，短短8年的时间。到底为什么张学友会踏入歌坛呢？这其实跟家庭背景有关，因为他的童年生活并不富裕，所以这个香港崇文书院毕业。他是先进入了香港贸易局还有香港国泰航空担任这个小职员的工作，但是小职员做久了，他觉得前途茫茫，还好自己有上天赐予的天赋，就是歌声非常动人，所以在1984年的时候，也就是23岁，他参加了这个香港的歌唱比赛，脱颖而出。之后就像我们刚刚在影片当中看到的，第一张唱片他就销量高达20万，出道后仅仅2年，他就在红磡开了第一次演唱会。而等到1989，也就是谭咏麟跟张国荣先后退出香港的音乐颁奖典礼之后呢，张学友更是成为了这个主要的歌手，可以说是歌坛的风云人物。之后就迎来了所谓四大天王，当时跟刘德华、黎明还有郭富城当中呢，四个人当中张学友的唱功是最被看好。果然在之后他陆续推出了国语跟粤语歌曲，都写下了很丰富的记录。我们来看看在1992年，当时他的粤语专辑叫做《真情流露》，到现在还保留了香港的销量最高纪录。也因为这个专辑，他被豁免加冕是歌神。到了1993年的时候，国语专辑《吻别》保持台湾销量最高纪录，据说呢超过了3000万张。95年，国语专辑《真爱新曲加精选》保持了中国大陆销量最高纪录，可以说在两岸三地他都非常受欢迎。到了1997年。他不满足只是开个别演唱会，推出了音乐剧《雪狼湖》，在红磡连续上演了42场，保持香港演出场次纪录。总计呢，连同现在进行的世界巡回演唱，他的演唱会场次已经超过了600场。所以很多人说，有风吹过的地方就有张学友的音乐回荡。事实上，张学友对于亚洲歌坛哦，可以说写下了很多的记录。根据国际唱片协会统计，在1995年呢，当时张学友如日中天的时候，他的销量是全世界第二名，唯一输给谁呢？就是当时也是非常非常顶尖红的 Michael Jackson。 同时美国的音乐杂志 Billboard， 也就是告示牌，也就是因为张学友的崛起才开始关注香港的流行音乐。不过尽管获得了这样的成就，张学友还是非常谦虚的，对于别人称呼他是歌神，他说 No, 我不是歌神。他觉得歌坛唯一可以称得上歌神的就是许冠杰阿 Sam。 他说因为许冠杰呢，也许歌声不是最好的，但是许冠杰对香港乐坛的音乐影响是至今无人可及的。我们看到张学友很谦虚，出道8年就被封为歌神，但是您或许不知道，在过程当中呢，可能是因为名利双收，加上总是很难超越谭咏麟跟张国荣这些前辈，在过程当中他也一度酗酒自暴自弃。我们来看看他非常低沉的那段时光。在事业爱情两得意的同时，张学友被名气冲昏了头，忽然间迷失了方向。他生活茫茫然的，每天只想找朋友饮酒作乐，于是第一次的事业低潮找上了他。你花多少时间，花多少心血，多少努力，在什么地方你会看到？那我花很多时间在喝酒跟玩的时候，那你就会看你玩得很
是你唱歌就唱得比较差了，然后拍戏可能就拍得比较差，你差自然就事业就往下走嘛。往下走的时候，你又相信酒可以让你忘记一些事情，那你就喝，喝醒了以后又再记起来，又再喝这样子。不见我刷子刷子生活压力那个时候，因为我爸已经退休了，因为我的书来让我爸退休，然后我爸退休了，家里面的唯一赚钱的是我，但是我没办法站起来的话，影响的除了我自己以外，会影响我的家人。那所以在那个时候，你会发现我拍很多电影，一年就是8部9部这样子，那什么角色我都拍过。我们看到在低沉的时候呢，最后张学友靠着他的毅力克服了酗酒的问题，但是因为家累很重，所以当时除了唱歌之外呢，他也接拍了很多电影。事实上张学友的演技呢，很多人评价说非常的不错，但是如果问张学友的话，他最爱是什么？他最爱的还是音乐，而且为了音乐呢，他做了一个很大的投资，就是在1997年，当时他在香港呢已经是歌神了，但他觉得个人的演唱会在香港已经慢慢没有魅力，所以他决定推出了音乐剧。果然这部音乐剧呢大受欢迎，连演了40几场，之后还推出了国语版，随后不断在世界各地演出。但也是因为个人太求全了，在有一次演出当中呢，就意外发生了他因为嗓子不舒服结果临时叫停的状况，当时的张学友非常的懊恼。来看看那场演出。非常抱歉，因为我一个人没办法让这个剧继续下去。在这里谢谢所有今天到场的朋友，对不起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语带哽咽的对所有的观众说声对不起，重感冒的张学友真的无法继续唱下去了。2个小时却无法唱完全场，大合唱时张学友还是难过的流下了男儿泪，徐慧欣牵手安慰他。但是张学友也曾经在演出雪狼湖时发生类似状况，心情就是好不起来，为张学友担心难过的歌迷们更是在坐席间频频拭泪。学友加油，我们都一直很支持你，希望你身体一直要保持良好状态。粉丝们献上祝福，希望张学友能够早日康复，让殷殷期盼的所有歌迷都能够安心的一饱眼福耳福。为什么重感冒这个嗓子就会受到影响呢？其实也是张学友在1990年代初拍戏留下来的后遗。其实我们就可以看出来，张学友对自己是非常非常的要求，而这样的要求也表现在他的感情生活方面。在四大天王当中，应该说在很多的演艺人员当中呢，张学友是非常忠诚的一位。等一下我们就要告诉您他跟罗美薇因戏结缘，婚姻15年来的点点滴滴，稍后马上回来。